从未见过这么搞笑的斗牛犬，睡觉打呼噜，还让他打出节奏感来了。镜头记录下来的一幕，简直让人哭笑不得。家里的狗狗睡觉总是改不了打呼噜的毛病。这天，预谋已久的主人趁着狗狗睡着的时候，拿出提前录制好的打呼噜声，放到狗狗耳边循环播放。熟睡中的狗狗突然被吵醒，听着手机里传来的呼噜声，狗狗满脸震惊，不敢相信这到底是啥情况。更有主人让自家的狗狗亲身体验一番，故意装坐在沙发上睡着，还搂着德姆不让它离开。呼噜声不断在耳边响起，德姆都快要被烦死了，想逃都逃不掉，只能趴在主人身边忍着。看到德姆这副乖巧的举动，人们忍不住笑出声来，这也太乖了吧！虽然狗狗睡觉会打呼噜，但不得不承认，它们睡着的时候还是很可爱的，眯缝着眼睛倚到墙角。主人故意整蛊它，把狗狗的舌头给抽出来，结果狗狗毫不知情，仍然在原地呼呼大睡。看到它这富憨憨的举动，主人也是乐了，他怕不是睡神附体了吧？